撒母耳记上第十一章一节，阿文人的王拿哈上来对着基列雅比安亚，雅比的众人对拿哈讲：“你甲阮立约，阮就服侍你。”二节，阿文人拿哈讲：“恁若服我，我出令各人的正目，用这个来凌辱以色列众人，我就甲恁立约。”三节，雅比的长老对伊讲：“求你宽容阮七日。”但阮找人去以色列的全境，若无人救阮，阮就出来归顺你。四节，使者到所罗大的基比亚，将这话讲予百姓听，百姓就拢开声来哭。所罗拄对田里赶牛倒来，问讲百姓为什么哭呢？众人将亚比人的话甲伊讲。六节。所罗听起这话，就受神的灵大大感动，就大生气，伊将一对牛切做一块一块，交予使者，传送以色列的全境，讲：今若无出来军队所罗甲撒母尼的，也要安尼切开伊的牛，要花予百姓惊，因就拢出来亲像一人。八节，所罗伫比色点算因。以色列人有三十万，犹太人有三万。众人对迄个使者讲：“恁得恢复基列雅比人，讲明仔载日头近中昼的时，恁要得到拯救。”使者倒去甲雅比人讲，因就欢喜。十节，雅比人对阿文人讲：“明仔载，阮出来归顺恁，恁通实在意思款待阮。”第二日。所罗将百姓分作三队，在五更早的时入阿文人的营，打死因直到入未到，所出的人拢走四散，无两人三角带一位的。十二节，百姓对撒母尼讲：“迄、那个讲所罗敢会管理阮的是虾米人呢？通将伊交出来，阮通杀死伊。”所罗讲：“今仔日。”要花在以色列中施行拯救，所以不能杀人。十四节，撒母尼对百姓讲：“咱来去吉甲，在遐建立国。”众百姓就去吉甲遐，在亚华面前设立所罗做王，搁在亚华的面前献平安祭。所罗甲以色列众人大大欢喜。